口水烂不好，多半是肥肉，剩一个蜂蜜柚子茶。柚子皮倒进去，橘子皮也倒进去，再加一点点冰糖，炒一下。多炒一下，更容易把味道煮出来。差不多了，加水，多煮一下，柚子添出来。把柚子肉剥出来，把果肉倒进去，再加一点点糖，搅拌均匀。OK， 继续煮，把方便煮上。这个碗，豌豆煎汤一下，不多。加了冰叶生蜂蜜，蜂蜜太甜了，再给蜂蜜后加点。OK， 不多。开始煨出，小点声，上来了。真好吃。